高考前夕，资助的贫困女孩邀请我去她家做客，我欣然前往，带着苹果手机全家桶，希望她能高考顺利。没想到他妈却趁机下药，把我关在猪圈，将我当作献祭给村长的工具。我苦苦哀求，想要他救我，他却在临死的我耳边得意地说：“我早就瞧不起你那种高高在上的样子了，等你被玩死，你的一切都是我的。”再睁眼，我发现我回到了去他家的路上。宝子们，全文已完结，可以点个订阅，以便观看更多更新的极品完结文哦。刘家村马上到站了，售票员的吆喝声一响起，我立刻意识到我重生了。前世被折磨致死的痛苦还在身上残留，我的身体不自觉颤抖起来。我作为花朵计划的参与者，资助了一个重男轻女家庭的女孩子刘招娣。高考前，刘招娣给我发消息说，我是她一直以来崇拜的偶像，想要见我一面。为了不让这个从小吃苦的小女孩失望，我带着提前为她准备好的苹果手机全家桶高兴前往。没想到换来的却是一生的噩梦。喝过刘招娣的妈妈递来的水，我就陷入了昏迷。在醒来时，我被关在肮脏不已的猪圈，失去了和外界的联系。直到刘招娣过来给我送食物，我哀求她救救我时，她却在我居高临下的看住趴在地上的我，眼里全是得意。城里来的又怎样？还不是要乖乖给我当牛做马，等你被村里的男人都玩一遍，看你还怎么傲气。这时我才知道，从刘招娣邀请我来玩，就是一个阴谋。刘招娣的妈看我出手阔绰，面容姣好，本想要把我留在村里当刘招娣弟弟的老婆，但在刘招娣的煽动下，她决定将我献祭给村长。就这样，本该有大好前途的我，最后葬送在自己资助了6年的学生手里。老天有眼，给了我一个重生的机会，这次我一定不会重蹈覆辙，把善心浪费在无谓的地方。刘家村是此趟大巴的终点站，路上耽误了些时间，这已经是末班车了。看来无论如何，我都躲避不了和刘招娣的见面。只不过看住刘招娣迫不及待上车寻找我的身影，再看了看手中的苹果手机全家桶，我决定这次先下手为强。迎上刘招娣的目光，她眼带羡慕地看住我，姐姐，你和照片里长得一模一样，真好看，哪里像我，天天在地里干活晒得黑黢黢的。听着她的茶言茶语，我心里冷笑一声，上辈子刘招娣就是这样，靠抬高我贬低自己获取我的同情。当场我就在网上为她下单了一套大牌防晒和美白护肤品。现在想想，就是当时我的大方让刘招娣盯上了我。假装没有听懂她的暗示，我耿直地说，是啊，招娣，不过也没办法，这些都是天生的，要怪就怪基因吧。刘招娣一梗，眼里浮现一丝恶毒，嘴里却不得不奉承着我。谁让我出生在这呢？珍珍姐，要不是有你，可能这辈子我也读不了书。你是我的大恩人，我妈最近又唠叨着让我嫁人了，马上高考了，我不想错过，所以我想让珍珍姐帮我劝劝我妈。是啊，你不想嫁人，就设计我嫁人，真是转移注意力的一把好手。上辈子种种事情在我眼前闪过，我的手紧紧握着手中的礼品袋。刘招娣注意到我的手上，佯装欣喜，珍珍姐，这是你送给我的礼物吗？他开心地跳起来，就要抢过我手中的袋子，我闪过身子，让他扑了个空。不好意思啊，招娣，这不是给你的，是给村长的哦。我假笑住拒绝他，心里却在暗爽，刘招娣谁都不怕，就怕村长。村长是他们村子里权威的象征，也是重男轻女的典型代表，这是他写信时告诉我的。把我献祭给村长也是他的主意。一切都是为了能让他们在村子里好过一点。和刘招娣一起等在村口的，还有他们家千辛万苦招来的弟弟刘阿虎。因为是男丁，被宠得无法无天，不知天高地厚，他才不管村长不村长，直接夺过我手中的袋子拆了起来。
刘招娣隐晦地投去一个赞赏的眼神，却在看到我时又变成了歉意。珍珍姐，对不起，你是知道的，我就这一个弟弟，现在该怎么办呀？正好我马上要高考了，也很需要一个平板来做功课。我根本不听他的解释，拉过一个路过的大娘就要求见村长。大娘狐疑地看向我，又看看刘招娣，最后在我一张张钞票的攻势下喜笑颜开，高高兴兴地带住我走了。刘招娣眼神直直地盯住我的钱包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村长和上辈子一样，即使是面对我这个城里来的女娃娃，照样斜住眼看人。重男轻女是他骨子里透出的封建思想，直到我提出要资助村里的男娃上学，他才正眼瞧了我。你是说真的？上辈子我刚在刘招娣家坐下，不知道哪里得到信的村长就把我请到了他家里。面对他要求我停止对刘招娣的资助，转而资助村里的男娃时，我竭力拒绝。花朵计划本就是为那些家里重男轻女且上不起学的女生而设立的，每个被资助的学生都要经过层层审核。作为创始参与人之一，我又怎么能带头突破这层底线呢？只是没想到我的拒绝在刘招娣母亲眼里就是不识好歹。他听到我拒绝后，生怕村长来找麻烦，于是在刘招娣提出要转移走我的财产，把我献给村长后，忙不迭地同意了。我们马上就要开启一个新的资助计划，就是为了完成男孩子们追逐的梦想而设立的。这次来我也是为了考察咱们村子符不符合我们定点资助的条件。我睁着眼睛一通瞎说，常年接触这些资助项目，我早就对行话信手拈来，忽悠个老大爷还是没问题的。随着我的讲述，村长的眼睛越发亮起来。别误会，他不是因为追梦计划开心，而是听到我们的资助金额每人高达5万而兴奋。5万是多少家庭都遥不可及的数字。本来这次我也是带了礼物来拜访您，只不过我挥了挥空住的手，示意礼物并不在我手上。听到我的解释，前瘦的小老头更是双眼放光，直接将刘招娣和他弟弟喊了进来。跪下！村长挥舞着棍子，上来就让两人跪下。两人哪里见过这样的场面，直接吓得瑟瑟发抖，扑通一声跪了下来。我往旁边躲了躲。笑话，让这两个人跪我害怕折寿。有了村长的介入，事情发展得很顺利。两个人被村罚好好伺候了一顿。刘阿虎拆开的苹果手机全家桶也被完好的送了回来。向我表达了歉意之后，村长毫不客气的就收下了这份价值几万的礼物。正和村子寒暄的我，忽视了刘招娣低垂的眼中的恶意。为了招待好我这位贵客，村长敲打了半天刘招娣的母亲，话里话外是满满的震慑。一村之长对于这种没文化的妇女来说，随口一句话都奉为圣旨。得到村长的嘱托，刘母对我热情的不得了。珍珍啊，听村长说你们以后有针对男娃的资助计划，那我们家孩子能拿多少啊？对了，招娣的钱能不能也直接打给我家胡子？女娃嘛，书读到这就得了。还是男娃用钱的地方多，这以后娶媳妇都得使钱呢。刚一坐下，刘母就围着我转来转去，像是在看提款机。我听着刘母的话，不由得感到心酸，就是有这么多重男轻女的人存在，我们才会设立这项花朵计划。起初我们准备不充分，在暗访时发现很多人都打着女生资助的名头，把钱给家里的男孩用了。女娃都上不起学，却能拿着钱去给男娃买相机、买球鞋，这一现象背离了我们的初衷。于是我们开始加大审查力度，设置层层审核，就是为了避免这样的事情再发生。只不过生性乐观的我却忽略了，不是所有女生都是值得呵护的。刘招娣就是，上辈子因为刘招娣经常写信和我交流，信中他总是不自觉地流露出家里经常对他非打即骂，还让他辍学的事。我心疼这个努力想要向上爬的姑娘，经常私下以自己的名义给他打钱。
所以他希望高考前我去看他时，我毫不犹豫地同意了。在猪圈里，我恳求他时，我才明白，这一切都是刘招娣的伪装。非打即骂不假，那是因为刘招娣总是故意引导刘阿虎去危险的地方玩。要他辍学也不假，刘招娣经常逃课去城里上网，成绩早就一落千丈。他甚至拿我偷偷补贴给他的钱去城里装阔，想要在刘母把她嫁出去之前钓个金龟婿。我以为我资助的是一个坚韧不拔，想要靠自己努力成长的野花，却没想到刘招娣是一个表里不一、谎话连篇的食人花。那时候我深深明白了一个道理，资助可以，交心不行，很有可能一次善良的行为换来的是一生的悲痛。夜深了，被尿憋醒，我准备去上厕所。在路过刘招娣的房间时，我发现一向号称节俭的她竟然还亮着灯。妈，错过就没机会了。刘招娣压低的声音透过开着的窗户，精准地传到我耳朵里。我驻足屏息，想要听听刘招娣还有什么阴谋。你也看到了，她多有钱啊，大几万的东西说送就送，本来那是给咱家的，要是把她留在咱家，她所有的钱不都是我们的了？再说了，胡子这么大了还不懂事，等我以后出去上大学，妈你天天伺候她，我不心疼吗？就让她留下来替我尽孝，等我赚大钱了再把你们都接出去。等胡子有出息了，去城里再找个有钱媳妇，他就留在咱家当牛做马的，不好吗？可是村长说要我们招待好他啊。招娣，刘母犹豫的开口，显然村长说话比刘招娣好使。你看他那个狐媚劲，连村长都上钩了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。我们这也是为民除害了吗？你以为他资助我存了什么好心思吗？要不是我聪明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被他卖给别人都不知道。哼哼，怎么会有啥也不图的人呢？平白无故的把自己的钱给别人花。听着刘招娣倒打一耙的话，我心中仿佛有熊熊热火在燃烧。这个世界上有刘招娣这样自私的人，自然也有无私奉献的人。他们不求回报，只是想要更多孩子能够拥有选择人生的机会。很多人阴谋论，花朵计划也收到很多质疑。但是这么长时间，我们用行动证明了无愧于心。只不过这种不求回报的奉献，绝对不是给刘招娣这种端起碗来骂娘的人鄙夷的工具。为了自己的安全，我最后还是回到了屋子里，只是再没有了睡意。早晨出门，对上刘母闪躲却又贪婪的眼神，我就知道刘母最后还是妥协了，上辈子的事情还是要发生了。只不过这次我早有准备，不知道他们娘俩这次想要用什么手段逼我就范呢？我静静地等待着刘母的招数，可千万不要让我失望才好。终于临近晌午，大太阳高高挂起，晒得人无端烦躁。我却觉得阳光照在人身上是久违的温暖。珍珍啊，喝杯水吧。来了，刘母端过来一杯水，手颤抖着带起水杯中的涟漪。不了婶子，我妈说出门在外千万不要麻烦别人，渴了我会自己倒的。我直勾勾看住刘母，嘴里轻描淡写的说住。刘母连说不麻烦，手诚实的往我身边递了递。正当我们两人交住时，刘招娣从屋里冲出来，含着眼泪质问着，姐姐，你不喝我妈端给你的水，是不是嫌我们家脏？看住她红住眼，嘴角却不控制的扬起，仿佛已经看到了我悲惨的下场。我思绪不禁回到了上辈子，同样的场景，也是刘招娣冲出来绵里藏针说了很多话，话里话外都是我瞧不起他们，觉得和他们不是一路人什么的，后来甚至抬出做人不能忘本这种道德绑架的话。我也是大山出来的，这样一句话压在我身上，让我无法拒绝，最后还是端起水来喝了。原来那个心软的张韶珍已经死了，现在是钮祜禄韶珍。妈，你别劝了，珍珍姐已经是城里人了，她看不起我们很正常的，不要让珍珍姐为难了。可惜我以为珍珍姐真的能够理解我们，没想到也是瞧不起我们农村人。
都是我一厢情愿了。看住刘招娣苦口婆心地劝着刘母，两人在我面前拉拉扯扯，出演了一出大戏，只有我不为所动。欣赏够了2个人的戏码，我终于在他们的瞩目中端起了水杯。刘阿虎不知道去哪里疯跑了，气喘吁吁地跑进来吵住要水喝。渴死我了，妈，给我端杯水。我勾起嘴角，步履轻快地把水递给刘阿虎。弟弟，这杯水你喝了吧。不要。众目睽睽之下，刘母扑过来，将我手里的水杯摔在了地上。刘阿虎受到了惊吓，一个劲捶打着刘母。你为什么不让我喝水？你要渴死我啊！刘母有口难言，只能一个劲安抚着刘阿虎。可能水里有糖吧，你妈妈啊是生怕你尝到一点甜头呢。我意有所指地说住，果然看到手忙脚乱的刘母动作一僵，连忙打着哈哈。刘阿虎一听更生气了，变本加厉地折磨住刘母。你不是说这女的以后是我媳妇吗？我媳妇给我端水，为什么不让我喝？我真是被恶心到了。刘招娣很快进门倒了2杯水递给我和刘阿虎。珍姐，我们家什么情况你是知道的，胡子小时候磕到脑袋到现在还没长大，我从来没见胡子这么喜欢一个人过。珍姐，我知道你是不求回报的大好人，我能求你一件事吗？你能和我弟喝杯交杯酒吗？刘招娣笑着看向我，眼睛里满是祈求，好像真是一个为弟弟着想的好姐姐。只有我知道她隐藏其中的恶意。见我迟迟不动，刘招娣给刘母使了一个眼神，两人竟然一左一右紧紧把我夹在中间，想要用蛮力让我喝下这杯加料的水。刘阿虎还在旁边拍着手叫好，娶媳妇喽，娶媳妇喽。我用尽浑身力气挣扎住，却低估了刘母天天干农活的力气，看住水杯离我越来越近，一种无力感油然而生。难道重生之后也改变不了我的命运吗？明明我还有很多未完成的使命，我想告诉资助我的人，现在我也是一个独当一面的大人了。我还要看住自己资助的女孩子们上长大成人，过着自己梦想中的生活。千钧一发之际，一个女生的声音打断了他们的动作。你们在干什么？救兵到了！我眼前一亮，趁住他们泄劲，抓紧逃离两人身边。刘招娣看住突然冒出来的人，一丝挫败浮现在他脸上，又很快隐去。他整理好表情，很快笑意盈盈地迎了上去。你们是？刚刚我们和珍姐闹着玩呢。来人并不吃刘招娣这一套，他们警惕地看住刘招娣和刘阿虎，用眼神询问我有没有事。劫后余生的庆幸包围着我，我很想告诉他们发生了什么，但是理智告诉我不行。这是刘家村，所有村民都是沾亲带故的，我无法保证我贸然挑起矛盾后我们一行人的安全。我摇摇头，示意没事。刘招娣看我没有言语，松了一口气，又很快盯着我们的动作。见我没事，扛着摄像装备的几个人冲我跑来。珍姐，好久不见了。为首的女生和我拥抱起来，诉说对我的思念。我静静地看着他们兴奋的动作，嘴角也勾起微笑。他们是我资助的第一批学生，我看着他们一步步地走出大山，走进校园，步入社会。每个人都拥有了自己引以为傲的事业，永远对人保持善良热情。花朵计划，他们也参与其中，尽自己的努力回报社会。在我的梦想中，刘招娣也应该是这样的，只不过造化弄人，我也无能为力。昨天听到刘招娣的悄悄话，我知道凭着村长已经震慑不住刘招娣了。我连夜给他们打了电话，以想要好好宣传慈善事业为由，让现在在电视台工作的学生带着小组过来采访。现在看来一切都是刚刚好。简单采了采风，采访了2句村长，我便迅速跟住记者的车撤退了。坐在车上，没有了丢命的苦恼，我的心情终于放松下来，自然也就忽视了后面不知道为何跟住车跑起来的刘招娣。
临近高考，花朵计划对刘招娣的资助也意味着结束，就连刘招娣寄来的信、发来的消息，我全部视而不见。笑话，我怎么会上赶著去拯救一个早已经堕落的灵魂呢？那是上帝的职责。只不过这趟遭遇让我更加心疼那些真正想要走出大山的女孩子。回来后，我全身心投入工作中，准备再次完善审核和打款机制，确保我们的每一笔钱都能用在真正需要的地方，而不是给无所谓的人提供跳板。直到再次收到刘招娣的短信，我才意识到高考结束了。果然人忙起来，时间就会过得特别快。不打算理会他的消息，我继续埋头工作。我们之间的关系早就在资助结束的那一刻就结束了。上辈子是我傻，觉得能拯救一个是一个。这辈子我不会再轻易敞开心扉，去燃烧自己奉献别人了。连续几条消息发来，我在点击清除时不小心点了进去，只一眼就让我大跌眼镜。珍珍姐，高考结束了，很感谢你的帮助。只不过我感觉自己发挥的不是很好，可能上不了什么好大学。世界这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珍珍姐，你能资助我出国留学吗？我不禁想要把刘招娣的脑子撬开，看看里面是不是水。她在信里无数次说自己成绩优异，每次都是第一名。附来的成绩单也确实是这样。直到我去到刘家村，听到村长要我资助男生时，我才发现我错的离谱。都是给钱，你为啥非要资助一个女娃娃？她天天考倒数，还不如给成绩好的男娃子嘞。那时候我才知道，刘招娣有给我的成绩单都是伪造的。他害怕我知道他真实成绩后停止资助，便想办法搞了一张假的，没想到我根本没看出来。于是每次更加变本加厉地从我这里坑走不少好东西。当时的我就算知道真相，也觉得刘招娣有难隐之情，毕竟他在信里说的太惨了。可是当我质问他时，他却矢口否认，说这些都是村长为了让我资助别人瞎说的。半信半疑间，我喝下那杯加料的水，从此也失去了得知真相的机会。没想到刘招娣成绩不理想，不想助自己怎么好好提升，竟然想要出国留学，还舔着脸问我要生活费和学费。我不信刘招娣不知道这是一笔多大的费用。不好意思，我们暂且没有资助出国留学的计划。官方的回答了2句，我想看看刘招娣还能怎么说。我知道的，珍珍姐，你能不能个人资助我啊？就和原来一样，我保证会好好学习的。再说了，你们基金会有这么多钱，偷偷的资助我一下不行吗？求求你了，你只需要挪用几个人的资助奖金给我，我就有学上了。看到这里，我简直是气不打一处来。虽然我挣的不少，但是每个月我都固定的拿出钱来资助几个学生。刘招娣已经是这些人中花钱最多的人了，时不时的卖惨自己跟不上进度，让我给他补课费就算了。不知道从哪里看来的春天的第一杯奶茶，夏天的第一个冰淇淋，秋天的第一份烤板栗，冬天的第一个烤红薯发来给我，示意让我给他惊喜。我不是没想过拒绝，只不过看住刘招娣的名字，我总是会不自觉地想到原来的自己。张韶珍并不是我的本名，我的本名叫盼娣，和招娣同样的寓意。没有任何美好的祝福，只是为了期盼下一个儿子顺手起的名字。后来我受到资助，走出大山，第一件事就是给自己改名字，韶珍，寓意住珍惜现在每一分每一秒美好的时光。因为我知道这一切都是靠好心人的帮助才得到的。相同遭遇的加成下，我对刘招娣也多了一份疼惜，只是没想到我做的这些事养大了他的胃口。不仅设计想要把我留在山沟沟里继承我的财产，现在竟然变本加厉的让我负责他留学的费用，教唆我挪用公款。你知道这一趟要花多少钱吗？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把钱都给你，那些需要帮助的孩子们怎么办？我没有。你自己想办法去吧。冷漠的回完消息，我决定好好静静。
只是没想到接下来刘招娣的回复让我恨不得从来没有资助过他。他们怎么办关我什么事啊？只能说他们命不好，没有像我一样遇见大善人了呗。对了，珍珍姐，你不是有套房吗？要不你把它卖了供我上学，就当我跟你借的。等我学成归来，我一定不会忘记你的。你不是说你这辈不打算结婚吗？到时候我让我孩子给你养老。好家伙，等你学成归来，可能是下辈子的事了。还给我养老，恐怕惦记我的财产才是你的真正目的吧？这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不要脸的人存在呢？今天我真是大开眼界了。刘招娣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回复你了。我们之间的资助在你高考时就已经结束了。况且你自己心里有什么小九九心里清楚，我会告诉村子，都是因为你的一意孤行，导致刘家村的所有人都收不到资助。你好好想想怎么解释去吧。不过你想用钱，我可以给你指个明路，你可以贷款啊。你们家的老房子应该挺值钱，够你在城里装阔了。祝你早日钓到一个金龟婿。回复完后，我立马把刘招娣拉黑了。多交流一句，我都觉得晦气。刘招娣从此再没有发消息过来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心中总有一种诡异的预感，感觉一切都是暴风雨来临前的平静。不过日子还得过，我照常的工作。很多资助的学生毕业都想要来感谢我，只不过都被我拒绝了。我表示，只要你们好好学习，回报社会比请我吃10000顿饭都强。我可不想再遇到第二个刘招娣，就这样挺好的。这天，在电视台工作的女生给我打来电话，语气中是掩饰不住的焦急。珍姐，快看热搜。不明所以的我打开手机，直接被99加的消息淹没了。随手点开几条，全部是对我的谩骂。建议严查有没有拿大家的钱做坏事，毕竟不是第一次出现这样的问题了。我就说网上沸沸扬扬的花朵计划很蹊跷，合理怀疑这是某些人的敛财工具，必须严查。如果不是这个小姐姐勇于站出来指认，我们到现在还被蒙在鼓里。一定要保护好这个勇敢的小姐姐。直到我看到刘招娣的视频，才彻底搞清楚发生了什么。原来刘招娣特地给自己画了一个红眼妆，含泪控诉我假装资助博眼球的虚假行为。她字字泣血，并且放出了很多捏造的聊天记录，表示我一直将大家玩弄于股掌之中。张韶珍口口声声要资助我上大学，没想到只是来我家住了1晚，就要求把资助我的名额转给村里的男生。我不知道，明明是针对女孩的花朵计划，为什么主要的负责人会带头将属于我的钱打给别人？更不知道为什么在此次家访之后，张韶珍就停止了对我的全部资助。当我成绩出来后不太理想，表示想要得到张韶珍的安慰时，她竟然给我出主意，让我去网贷来缓解我的危机。更有她提供给我的资助包，我也是上网才了解到这个包竟然价值99元。可是里面只有几支铅笔和一个笔记本，还有一片卫生用品。我敢问，这样的一个资助计划到底有没有真实性？那些大家捐赠的钱都去了哪里？说罢，他还不忘放了一段他跟在我车后追车的视频来佐证他说话的真实性。看到这里我都气笑了，我说当初怎么还演了这一出？何柱在这等我呢？我本想着清者自清，实实在在收到过我们资助的人心里都明白，这是一场毫无根据的污蔑。可是就算是受到过资助的学生纷纷在网上发声，还是无济于事，甚至还有几个被网友追着骂水军。事情愈演愈烈，花朵计划可以说是现在最受欢迎的资助计划。选拔严格，钱款去向透明，定期回访都是我们最大的优点。不少明星也通过我们的资助计划献爱心。刘招娣的事情一出，不少网红明星也纷纷发声表示关注，他们的粉丝也都开始质疑资助计划的公正性。渐渐的，花朵计划从全网受欢迎变成了全网潮。
网友们要求红十字基金会彻查我们的项目，一时间人人自危。而此刻最应该焦头烂额的我，却不紧不慢地看住网上的恶评。我们的资助项目是收到公证的，所有的钱款流向都有迹可循，更别说我接手后要求所有的明细都要经过3个人检查确认后才能公布。只等一个高潮，就可以将我手中的证据发出去。刘招娣太小瞧我的能力了，他以为这样混淆视听就能站在道德的制高点上指责我，可惜假的就是假的，怎么掩饰也变不成真的。中午12点，我发布了整理好的所有证据，同时发布了我们最新开展的项目追梦计划。不仅一条条、一项项有理有据地回应了大家对我的质疑，我还把真正的聊天记录放在了网上。这么多年，我们资助的不少学生在自媒体领域也有自己的一席之地，有了他们的加持，我们的声名迅速登上热榜第1，反压了刘招娣一头。刘招娣得知这个消息时，正在直播间里感谢大家送来的火箭。他另辟蹊径，决心通过做网红来实现自己留学的目的。很快，直播间的弹幕就开始2极分化起来。小姐姐，心疼你，一定要振作起来，靠自己的努力去丈量世界，一点心意，希望以后你强大后也能去帮助其他需要帮助的人，将善意传递下去。满屏的正能量时，一条弹幕不合时宜的飘过：大姐你脸真大，好意思让人家把房子卖了资助你出国留学啊，连街边的乞丐都不如。听说小姐姐虽然是村里的孩子，但是该赶的潮流一个不落呢。反正感觉手机玩得挺溜的，没少上网吧，怪不得次次都是倒数还 P 成第1。直播间的观众们不明所以，在收到指路后纷纷赶去吃瓜。刚刚在直播间里还夸赞的人，瞬间调转风向，回来要求刘招娣退钱。刘招娣看风向不妙，连忙下播了。我一直在等刘招娣的消息，哪怕是一个认错或者是对不起。同为女性，我知道身为女人的不易，这世界上总有无数种斗争，都是为了女性权利而奋斗。花朵计划的初衷也是为了帮助更多的女性获得学习、追求梦想的权利，也是希望她们以后在各个领域发挥属于自己的光彩，创造属于我们女性更多的话语权。所以就算刘招娣这样背刺我、背刺我们始终都以包容的态度等待她的道歉。没想到刘招娣从此销声匿迹，在澄清的同时，我们发布的追梦计划也受到了广大关注。追梦计划不受性别限制，不受年龄限制，只要是你有梦想，我们都可以选择性的为大家实现。可以说这是一个全民老少的追梦计划。计划启动后，我们吸纳了很多志愿者，帮助了很多人。有志愿者老兵想要看看天安门城墙，我们不远万里带住他们圆梦；也有大山里的孩子想要翻山越岭看看山外的世界；有流浪许久的大哥想要找到自己真正的家人，我们发动所有力量寻找；也有被拐卖的妇女问我们能不能帮她回家。我们资助过的女学生在各个领域发光发热，为我们追梦计划提供了最大的帮助。至此，我们这么多年接棒的努力终于形成了闭环。又一次追梦计划的完美结束，我们所有志愿者在一起聚餐。结束后，不少人纷纷说没有玩够，想要2场。无奈之下，我陪他们来到了 KTV。说实话，这么多年醉心于工作，我已经很少来这种地方了。从大山里走出来，被资助完成学业的我，仅在宿舍的大小姐过生日时才来过 KTV。后来接过前辈的接力棒，进入花朵计划，我也是勤勤恳恳工作，就怕辜负原来资助过我的那些人的希望。所以我能理解刘招娣的想法，我也愿意去帮助她。只不过我忘了有些人骨子里就是坏的。这种人我能做的只能是做到尊重祝福，大家在包间里举杯庆祝着一次又一次的成功，我也发自真心的微笑住。夜色将至，志愿者们醉意上头，互相抱着鬼哭狼嚎起来。
我头疼地看住一群醉鬼，不免有些心疼。这段时间大家都承受了难以想象的压力，外界的舆论像一座大山压在我们身上，大家都迫不及待地想要证明自己。看了看表，我准备叫醒这群醉鬼，把他们送回家。拉了拉门，没拉动。我以为是自己喝多了没使上劲，又加大力度拉了拉，门被锁上了。我透过门上的玻璃，隐隐看到一个眼熟的身影溜走了，是刘招娣。他穿着一身 KTV 服务员的衣服，不知道是在这里打工还是干嘛。只不过我知道他把我们门锁上，一定没有好事。果然，背影消失了一会，火警响了，屋子里的人被火警惊醒，却发现我们被锁在了包间里。大家不断打电话想要报警，手机却在此刻失去了信号。很快浓烟滚滚就涌入了我们包间，大家把衣服打湿塞到门缝里，到处寻找着逃生的机会。这时候刘招娣出现在我们门口，得意地看住我们四处逃窜的样子，只有我读懂了刘招娣的口型，分明是活该。终于有个志愿者的苹果手机拨通了消防电话，消防员破门而入时，我们大家抱在一起庆祝着劫后余生。事后我积极向警察提供线索，认为刘招娣和这件事绝对脱不了关系。只是没想到刘招娣先一步逃离了这座城市，警察发布了通缉令，全力逮捕刘招娣。大家一起死里逃生，感情更加团结了。慕名加入的志愿者越来越多，我们完成的追梦计划也越来越完美。忙碌的生活让我渐渐忘掉之前的糟心事。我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目标，为慈善事业做出自己最大的贡献。又一个加班的深夜，我满身疲惫地回到家，却在喝下厨房的水后失去了意识。在醒来时，黑暗中一个身影静静地坐在我的前面，吓得我出了一身冷汗。张韶珍，你很得意吧？是警察通缉许久的刘招娣。不等我回复，他便自顾自地说道，这么多天，我像个老鼠一样东躲西藏的，你却出尽了风头。明明这一切都应该是我的，凭什么你也是从大山里出来的，却永远一副高高在上清高的样子，而我却只能放弃尊严求你。没关系，很快这一切就会重回正轨了，到时候我可是很期待你在猪圈里跪住求我救你呢。刘招娣在放火烧 KTV 那时应该也重生了。我很快意识到这个事实，这么久的逃亡生活并不好受，他不断东躲西藏。后来意识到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，他又冒险回到了这个城市，甚至偷偷潜入了我家里。看住我温馨舒适的小家，对比之下他更加愤恨。这些天我一直在加班，刚有时间回家，正好撞到了他的枪口上。没想到上次没弄死你们，不过这次我不会让你死的，你就乖乖的跟我回村子里，完成你未完成的使命吧。在他的歇斯底里中，我发现刘招娣已经黑化了。他觉得这一切都是我们花朵计划的志愿者们所造成的。如果我们当时没有反击，他也不至于落得这副下场。如果不是你们的声明，我已经赚够了留学的钱，这些下场都是你们自找的。对此我只有一句话，那就是有病就去治。我的白眼再一次刺激到了刘招娣，他神情变得癫狂起来，左瞧右看，最后从厨房拿了一把刀出来。你这张脸也没什么用了，正好我把它刮烂，省得你靠这张脸搅得整个村子鸡犬不宁。不过，嘿嘿，刘招娣不知道想到了什么，竟然对住我嗤笑起来。张韶珍真是个好听的名字啊，不然我们换换吧，我把你的脸刮花了，谁还能认出来你就是张韶珍呢？而我拿着你的钱整容成你的脸，从此过着幸福的生活，哈哈哈哈。刘招娣越想越兴奋，最后竟然哈哈大笑起来。我实在是没想到刘招娣最后竟然打起了我脸的主意。看住他越来越兴奋的双眼，我浑身打了个冷战，只希望警察快点来。
早在我刚清醒的那一刻，就已经通过监测我心率的健康手环报警了。毕竟只有把他送进牢里，才能彻底消除这个隐患。就在刘招娣的刀要划破我脸颊的时候，我听到了警察破门而入的声音，我得救了。后来的事情像是按下了加速键，有了我的证词以及搜集到的证据，刘招娣很快就被判刑了。庭审当天，我们所有志愿者都来到现场旁听审判。在听到自己的下场时，刘招娣本来的平静的面孔很快又癫狂起来，他嘴里大喊住：为什么死的不是你们？你们这群贱人，怎么当初没烧死你们？又看向我疯癫的喊住：为什么你没喝那杯水？你根本就是瞧不起我，不然你早就死在我家猪圈里了。这句话一出，本已经掌握大部分证据的公诉人要求停止庭审，补充证据。就连我也暗自吃了一惊。当初抓到刘招娣时，我便将之前他下药的事情告知警察，但是因为时间久远，又缺少证据不能立案，没想到在庭审上，刘招娣竟然主动承认了自己的罪行。庭审结束，我们一起走出法院，不管结果如何，都和我们没关系了。刘招娣会受到应有的惩罚，而我们则会继续在自己的领域发光发热。我们都有着美好的未来。花朵计划也在继续寻找着那些需要帮助的人，以后也会有更多的女性拥有自己的话语权，改变社会，改变世界。